轻松啊！咱今天来看一个电梯的两居室，而且这个房啊，我特别高兴，真的，这应该是我目前能找到的，中部地区的最便宜的一个两居室了。电梯的两居室最便宜的，这个是4500块钱租一整年的，而且说实话，屋里面看着还行，挺好的。你看主卧室倍儿大，而且屋里面整体来讲挺干净，应该是刚做的保洁，地上水还那什么的没湿呢。啊，这边是个1.5米床，那边是1.8米的床。这个是爱琴海景小区，咱来过好多次了。那会儿我老说嘛，就是说这个小区离海边有点远，但是你们其实前面能隐约能看到海啊。这块也比较直观能看出来。其实你看，从小区门口，咱顺着路往南一直走，走路半个小时就能到海边。您要是骑自行车，您可以掐表算啊，骑自行车10分钟肯定到海边。而且这个小区门口，这块就手指这个小区门口，这个南门那门口，那边就直接有公交车站，而且南门那边还有一个集叫小摊集。所以我老说这个小区离海边远吧，其实也没多远，真的。咱银滩这边真是因为贴着海边嘛，说远也没有多远。所以老有朋友问到底，对吧？半个小时之内能不能到？我说基本上咱银滩这边小区，半个小时你走路都能到海边，挺好的。这边还有个，晾衣服的地儿，然后人家给放了个桌子，这阳台，跟这喝个茶什么的。当然咱年轻人可能不喝吧。老少皆宜的房子，老年朋友也能喜欢，因为这个4500块钱租一年的，性价比很高。看我视频很长时间的老粉应该都能知道吧？全自动洗衣机。洗澡热水器都有，该有都有。就是看我视频比较长的老粉都知道，4500基本都是什么4楼、5楼、6楼，对吧？那种步梯的，然后两居室，差不多是日常的均价。这个呢是个电梯房，这个厨房它为什么是这样的？其实它不是自己改的，它不是自己改的，因为我见过几套这种户型的，都是这边隔出来的。当然也没有什么太大问题，因为它毕竟在门口，它离这个卧室还很远，中间隔了个客厅，没什么太大问题。哎，冰箱不赖啊，冰箱特别大，1级能耗的，3开门冰箱比我还高。这边是天然气厨房，天然气的表擦的都挺好，你看擦挺干净。说实话，你这上面水渍还有呢，这是水渍不是油渍。好太太的抽烟机，这就可以了，对吧？你要是说4500块钱的预算，如果是您4500块钱的预算，对吧？那何必还爬楼呢？咱找一个说生活又方便，这个小区生活很方便。这小区西门有快递站，有那个多多买菜提货站。什么都有，这个小区真的生活很方便。就是这个小区我来的次数很多嘛，因为它便宜，外加上生活方便。离海边呢，就属于那种我们这边来讲啊，就是我们在这儿住，我们说远，但实际上根本也不远的这么一个位置，性价比真的很高。等于是您拿一个不提4、5层的价格两居室，然后咱租了一个电梯房，多好啊！来这边的话，你要去海边弄个自行车10分钟到了，远吗？一点都不远吧。普通的这个居民小区啊，还是要说一下民水民电，电5毛5一度，水3块05分一吨，燃气2块8，反正就是这样一个普通的价格。这个我觉得，有近期来银滩打算年租啊，或者说您只打算租这个6、7、8、9这4个月，或者说6、7，哪怕说您租6、7、8这3个月的话，这个房也可以直接租年租。租完之后，到了您回去的时候。比如说您11啊，趁着高速免费，您说您要回家了，到时候再转租都好租，因为这是毕竟是电梯房，主卧室我很喜欢，真的。这边还有衣柜哦，这边3开门衣柜没看见，很大，这边正好放电脑桌的位置，非常棒。这边晾衣服，行，有兴趣的朋友帮忙点个赞吧，或者是您可以转发给您的朋友一起看一看，这房真的很值，真的就是你过来住3个月，然后再转租出去都很值，因为咱这边。夏天已经到旺季了，现在找一个电梯房月租，最起码啊，两居室电梯房月租最起码也是2000块钱起步一个月，最起码，这您要不信可以自己过来打听，自己过来一问就知道了。行，那咱看到这儿，我去看看别的，拜拜各位。